您好，这里是张林视野。战火烧到莫斯科，莫斯科的 MAGA， Chemiki 购物中心，这是莫斯科州最大的购物中心之一。今天发生了这个大规模的爆炸和燃烧。这是在当地时间的早晨6点钟。这个购物中心的这个大火呢非常严重，尽管消防队赶去这个救援，也是花了2个多钟头，才灭了火。而且呢，在这个过程当中呢，这个购物中心的房顶坍塌。据俄罗斯媒体报道呢，有7000多平方米面积的这个商业区被烧毁，这是一次罕见的严重的火灾。塔斯社报道说呢，这次火灾呢是有可能由一家这个商店的电线短路引发爆炸呢，导致火势蔓延。但是呢，他们不能肯定。就是说呢，因为塔斯社呢以前经常报道俄罗斯军舰，这个被击沉呢，都是因为这个。就是士兵呢扔烟头，还有他的这个基地，特别是他的机场、油库遭受袭击呢，也都是因为俄罗斯官兵呢乱抽烟、乱扔这个烟头所造成的。所以这次他也不能肯定，他说要等待火灾扑灭后，有关方面查明。不过呢，俄罗斯的紧急情况部门已经做出分析。认为呢，这是故意纵火。他们猜测呢，这可能是心怀仇恨的乌克兰人干的，因为有许多乌克兰人居住在俄罗斯，他们对俄军侵略他们的故乡十分厌恶。这个地方的具体位置呢，是西姆基市，位于莫斯科州莫斯科市的西北角。许多人认为呢，这可能是乌克兰特种部队的报复性打击。因为呢，从种种的消息来看呢，乌克兰的特种部队已经大批的潜入俄罗斯。俄罗斯呢，地大物博，适合于这个特种部队进行活动。乌克兰人这样做呢，大约是为了让莫斯科人尝尝战火的滋味。这就有点像美军1942年去冒险轰炸东京，主要的目的呢是给狂妄的日本人一个警告。这场那个轰炸东京呢，导致日本军部压力山大，所以决心偷袭攻占珍珠港，那个中途岛，从而呢解除这个东京再次被轰炸的危险。而美军呢，在破译了日军策划这个中途岛战役的电报密码后呢，不动声色，张网以待，最终一举歼灭了日军主力航母舰队，从而夺回了太平洋的控制权。据网友分析呢，这个乌克兰人当然不会承认是他们干的，因为呢会带来很大的麻烦，主要是援助乌克兰的美国和欧洲。并不希望把战火延烧到莫斯科，尤其不喜欢看到民用目标受到袭击，出现人员伤亡。但是实际上呢，乌军突击队动手的可能性非常大。这个原因如下：第一呢，这个爆炸呢选择在清晨6点钟，这个目的呢就是，那个恐怕是夜班交班。跟那个白天来上班的那个值班的这个保安尚未到来的时间，或者说呢是一个交接时间。因为呢，我曾经呢，值过班，就是说在一处这个超市、超级市场值过班。我知道早晨6、7点钟的时候呢，实际上我在睡觉或者准备走，因为下一班来接班的人呢，他可能要7点钟到或者7点半到，就是说在大家上班之前，所以呢，这是一个交接班时间。一般现场没有人，甚至保安都不在。据说呢，也仅仅造成一个人的死亡，那可能是最后一名比较有责任心的这个保安。反正可以肯定，那个时候呢，人是最少的，就是说呢，没有第一没有顾客，第二也没有普通的员工，所以呢，这样就不会伤及无辜。另外呢，这样可能是对俄军拼命空袭乌克兰民用设施和军民区的报复。但是呢，乌军做的还是非常有分寸，尽量不伤人。第三呢，他
避开了莫斯科市中心，因为这毕竟是一次警告行动。再说呢，俄军迄今为止呢也没有对乌克兰市中心，尤其是基辅的总统府一带发动攻击。此外呢，就是西安小区呢变成垃圾场，居民出门如穿过战壕。这个照片呢是令人吃惊。就是当地的居民呢，每次进出呢，就想像走这个乌克兰或者在俄乌战争当中的这个战壕一样。我以前也看过一些视频，我相信其他人也看过，就是不少中国的年轻人，特别是年轻姑娘，看起来漂漂亮亮的，出门都打扮得干干净净的。但是呢，谁能想到，他们两个人或者三个人合伙住的房间呢，纯粹是垃圾堆。为什么呢？因为他们谁都怕吃亏，不愿意打扫房间。或者呢，他们都是独生子女，从小呢都是，母亲、父亲打扫房间，自己不会打扫房间。最终呢，垃圾越来越多，越多呢，到最后呢就很难清理，所以呢，干脆呢就把房间变成了垃圾堆，最后垃圾实在堆满了，然后就逃走，往往这样的房子呢，让房主发现以后呢，精神崩溃。所以说呢，在美国有个奇特的现象，就是说中国人租房子，房东是一定要收你押金的，为什么呢？就是怕你逃走，扔走了满地的垃圾。现在中国的这个西安长安区的东长安街分明小区呢，就是那样一个巨大的垃圾场。有说法呢，是因为物业管理不当，导致垃圾堆积成山。出门呢，都要穿过长长的多达几百米的那个垃圾战壕，两侧全是垃圾。我相信走在那个中间也是胆战心惊。因为下雨天呢，那个垃圾清了水以后呢，肯定是臭烘烘的，平时也是臭烘烘的，而且呢，那些垃圾呢旁边很多呢都是建筑垃圾，随时可能倒塌，那会把人砸伤。据说呢，物业呢说呢要1000万人民币才能清理这些垃圾，没人给钱就没人清理。有人说呢，是因为回迁的，就是这个那个地方小区呢是拆迁房，回迁的这个商业那个房主呢，就是业主呢不缴纳垃圾清运费用，所以呢物业呢索性躺平。所以网友纷纷议论说，居住的密度这么高，业主呢没有公共精神，每户都把垃圾往楼门口堆，最后整个小区被垃圾包围。所以他们说呢，这样的房子将来你要想卖的话是卖不出去的，免费送可能都没人要。的确，中国有很多这个建筑，你外表看起来高楼大厦漂漂亮亮，但是里面充满了垃圾，甚至无人打扫。像这个地方呢，就是一个非常典型的例子。最近一段时间，关于这个陕西的恶劣消息不少，比如说陕西的混混、西安的混混，那是有2000年，从秦始皇时代开始就有2000多年的这个混世经验或者耍流氓的经验，也特别恶心，甚至火车站的厕所都被他们长期占着。你普通人的话，你不给钱，你就休想在厕所里得到一个蹲坑。这种做法呢，在不光在世界上从来不可能发生，就是在中国大部分城市，绝大部分城市我都没听说过。第一次听说西安的混混这么精明强干。不过呢，我仔细看了一下子这个西安的这个小区，这个还叫奋民小区，就是凤凰的奋，鸣叫的鸣，你要听起来很响亮的一个小区。这个小区呢，我看大部分呢都是建筑垃圾或者是装修垃圾，很有可能呢是装修公司呢装修了这个房子，但是拿到的钱不够，这个他就拒绝呢把这个垃圾给搬走。然后呢，居民一看垃圾成堆，心里想这个很恶心，这个丢垃圾也困难，垃圾车也进不来，怎么办呢？他们也乱丢，结果导致垃圾成山，垃圾越来越多。不过呢，也有网友揭露呢，说中国呢清运垃圾呢，是非常昂贵的。比如说那个地方小区的垃圾为什么需要1000万呢？如果你要是100万，甚至200万或者300万包给农民工干，附近的村民干，肯定也能干得了。因为中国的农民工他去搬水泥，据说搬一天水泥才几十块钱。那么这个
为什么不让他们干呢？是因为中国的这个城管和环保部门操纵垃圾进进那个清运，比如说上海拉一车建筑垃圾呢，要交1200块，这是垄断的。你农民工说，哎，我要300块、500块，不行，200块也更不行，所以说呢，其他人呢就没有资格拉。你要拉了以后呢，交警可能把你拦住，给你罚款，罚你1200块，或者甚至罚你5000块。所以呢，这个单位呢，这个付不起这个钱，或者说没人支付这个钱，而且呢，他们认为呢，这是物业公司没有搞定城管，因为城管他的权力很大，他也管你垃圾清运，他就是负责赚这个垄断的钱。关于这一点呢，我倒是知道，因为我有一个惨痛的经历，就是我奶奶，95岁去世的时候呢，因为他这个本来我的老祖先故乡的老家呢在怀远县，我自己出生在蚌埠市。所以呢，我父亲呢就想呢，我奶奶遗体呢，这个火化呢要送到怀远的火葬场，因此呢就跟那边交了定金，办好了手续。结果呢，到了需要这个运遗体的那一天呢，打电话给他地址的时候呢，那个殡仪馆怀远的殡仪馆却说呢，你那在蚌埠市范围内这个地址，说我们不能，我们的这个就是那个殡葬车呢不能去拉遗体，你们自己要把遗体送来。哎，我父亲一下子就懵了，他说这怎么行呢？我们到哪去找车？我们自己家又没有车，我们怎么去运遗体呢？而且呢，中国人是很迷信的。那对方说我们没有办法，说为什么呢？说假如我们的这个殡葬车进入蚌埠市辖区的话，我们有可能被交警逮住，我们的人可能被打，我们的这个车子呢有可能被扣押，最后呢，而且呢是巨额的罚款。因为呢，这就是蚌埠市规定的，外地的殡葬车只要胆敢进入那个地界，就是这个遭遇。也就是说呢，中国呢，其实呢，它每一个城市、每一个县，都像一个国家一样，它有很多就是翘翘的规定。你比如说，在美国呢就没有这个规定，美国你这个你可以殡葬车到任何地方去，只要有人愿意，你都可以，哪怕走1000里路、1000英里、3000公里都可以去拉遗体。但是中国不行，一个县到另一个县都不行，一个城市到另一个城市也不行，所以呢，他这个中国这个社会呢是非常残酷的。我父亲那时候已经70多岁了，他当时简直都晕菜了，他不知道怎么办才好。他打电话尝试去租车，但是人家一听说运遗体，立即就把电话给挂了。最后呢，好不容易通过亲情关系找到一个熟人，是一个出租车司机。出租车司机呢，运遗体呢，就说呢，那你放在后座，然后呢，我不能碰遗体，你也不要遗体碰到我的这个东西，免得他说这个晦气。所以当我父亲已经70多岁了，当时他就找我说，你看，你是长孙，只有你去办这件事情了。好，我父亲呢就陪着那个人呢，司机呢坐着前座，我一个人坐着后座。然后呢我还是到那个养老院里把我奶奶的遗体给抱出来，然后呢抱到出租车上。大家都知道那个中国的出租车很狭小的，一个人坐进去勉勉强强再抱着我奶奶的遗体，我的姿势是很别扭的。但是呢，我想呢，这是我向我奶奶表示一份敬爱的这个机会吧，我就把它当成这么一个机会。一般人是不愿意碰遗体的，但是呢，我没有办法，当时也是走投无路，被共产党这个各种荒唐荒谬的政策逼到了墙角。我再说呢，我也总是觉得我欠我的亲人一些，因为我年轻的时候呢就献身于中国的民主运动，总是坐牢，总是坐牢。我后来才意识到，实际上我每次坐牢呢都给我的家人带来巨大的精神创伤，因为周围的邻居朋友都会说啊，你看这家的儿子，16岁就考上清华，现在老是成为劳改犯，老是去坐牢，真是脑子坏掉了。我的父母呢往往深感屈辱，甚至有时候跟邻居的矛盾就是因为听到了这一句风凉话。作为我母亲来说，可能就对邻居充满了仇恨。我奶奶也是，甚至呢我第一次在89年被捕的时候呢，我的祖父那时候就已经在腰上面别了一根这个绳子，随时准备上吊自杀。因为他是在旧社会读过书的，读过好多年私塾，他呢认为呢当时那个罪行呢是属于反叛，
是属于这个反王造反，反对皇上，反对统治者，所以呢，那可能全家都要这个被抄家，或者说呢，就是说呢，全家人都可能受株连，所以说呢，我那时候我祖父呢，既悲伤又痛苦又担心，所以后来呢，我当然碰到这样的事情，我也没有选择，我就只能就抱着我奶奶的遗体，一直把她送进了这个怀远县的这个殡仪馆，也就是火葬场。但是呢，我估计一般人恐怕没有这种勇气。这个呢，因为中国人是避讳的，中国人是非常害怕接触遗体的，包括这个亲人的遗体。至于把亲人的遗体抱在怀里面坐车长途旅行，这更是一般的中国人不愿意接触的。其实我为什么敢反对共产党呢？为什么也敢抱奶奶的遗体就给她送葬呢？我小的时候呢，胆子也很小。后来呢，我大概在十七八岁的时候呢，我偶然的读到一些西方的名人传记，我其中看到有一个人物叫西奥多罗斯福。西奥多罗斯福，美国历史上有两个这个名叫罗斯福的总统，而且呢，他是叔侄关系，堂叔跟侄子的关系，但实际上他们两人的权力交接没关系，因为两家基本上不来往，互相呢都看不上。这个第一个这个罗斯福总统呢叫西奥多罗斯福，他也是美国的十大伟大的总统之一。他小的时候呢，据说胆子非常小，都不敢出门，也不敢到野外去，总是害怕很多事情。他结果到了十几岁的时候呢，也是因为开始突然对这个世界的这个历史人物传记感兴趣，读了一些以后呢，突然意识到呢，勇敢比什么都重要。所以呢，从十八岁开始，西奥多罗斯福呢就彻底变了一个人。他开始学习骑马，甚至学习击剑。他在森林里面一个人都能够整夜的跋涉，也不害怕任何原始野兽。甚至学会了爬树，就是因为他晚上害怕被野兽吃了，只能爬在树上躲避在原野的时候，或者这个升起篝火，因为野兽怕篝火，你在森林里面只要升起篝火，你一夜可以安静的睡在旁边，又温暖又安全。然后呢，这个西奥多罗斯福呢勇敢到什么程度呢？后来呢，这个古巴呢发生了武装起义，古巴人反抗西班牙的殖民统治，认为他很残暴。美国呢政府呢曾经派了军队，但是呢到了那个古巴呢哈瓦那呢打了大概一两年的仗都没有什么结果。结果呢美国议会呢国会呢那时候讨论就要撤军。当时呢西奥多罗斯福呢是美国的这个副总统。他当然同时也是国会的这个议长，他当时非常生气。他认为呢美国必须帮助古巴人获得自由。所以说呢他就宣布呢辞去总统之位。他说我看不下去了，我听不下去了，听你们这帮人，这个退避责任的这种做法，我受不了了，我他就居然是个把这个职位一扔了，这在中国历史上是永远不可能发生的，我估计之前三千年历史上没有发生，再过三千年也不会发生，就为了这么一件事情。然后呢，西奥多罗斯福自己去召集志愿军。就是召集志愿者，组成了一支志愿兵，然后呢赶到这个哈瓦那。结果呢在圣胡安山阵地上，西奥多罗斯福率领他的志愿军的一个师，一个骑兵师，他自己带头拍马猛冲，一口气居然就冲上了圣胡安山。当时那个西班牙守军都目瞪口呆，因为他们呢说呢，我们见过很多勇敢的人，我们都是职业军人，但是没见到这么勇敢的家伙。就是说，我们当时呢简直都不好意思向他开火。结果呢，西奥多罗斯福呢就获得了这场战争的胜利，然后呢他又回国竞选总统。所以呢这个家伙呢的勇气呢，对我来说呢是一个巨大的鼓舞。所以我从十几岁以后开始，大概也就是十六岁开始呢，就无所畏惧了。当我认为共产党邪恶的时候呢，我也就奋不顾身。不过呢现在回想起来呢，我的一生呢几乎都在抵抗共产暴政或者反抗共产暴政中度过。未免呢就是说呢投入的太多。因为呢五次坐牢呢基本上使我的身心呢受到了太多的这个伤害。我自己都很奇怪，我还能活到现在，我还能够这个
经常呢，就是说呢，通过这个 YouTube 这个管道呢，给大家分享我的想法，我的这个经历。最后一个呢，就是谈论一下这个福奇抨击中国的防疫。福奇呢，在美国是一个毁誉参半的人物。我以前看到的这个信息呢，因为我的很多朋友圈都是属于支持共和党的或者跟宗教有关系的，所以他们呢都指责福奇。第一呢，以前曾经跟中国有所合作；第二呢，这个他的主持的这个防疫政策呢，不太合适等等。但是呢，今天呢，福奇呢却发。这个评价了中国的这个防疫政策，我认为他讲的十分中肯，而且呢，他对待中共这个防疫政策的抨击呢，是相当严厉的。福奇说呢，在没有普遍接种疫苗的基础之上，中国突然这样放开，存在着巨大的风险。就是说呢，这不是深思熟虑的行为，这是因为民众反抗就突然放开。他讲呢，这样会导致呢，将来一大波人呢会感染病毒，而且呢会伴随着严重的疾病。也就是说呢，福奇可能知道中国的这个基础病人的比例呢是全世界全人类的三倍以上，所以说呢，这会导致大量的伤亡。他说中国的防疫措施呢一开始就是错的，错在呢，把这个全部精力都用在。清零，用在这个跟这个把这个中国人都封闭起来，而且呢，既然让人民付出了那么大的代价，但是呢又没利用这个分层的机会，就是获得的时间呢来给大家接种疫苗。如果在分层期间呢再给大家普遍的接种疫苗，那还呢说得过去，但是没有。所以说呢，福奇呢最后建议呢，中国立即大量进口疫苗。他认为呢，否则的话呢，中国人会付出巨大的代价。我相信福奇这个判断，这跟我的判断是一致的。我相信中国的伤亡率呢将会非常惊人，相当于国际社会的三倍以上。因为呢，中共的整个的这个防疫政策，都是完全错误的，而且呢，它是。最主要是呢，他既没有制造出来有效的疫苗，又拒绝进口这个国际上真正有效的疫苗，比如说辉瑞疫苗或者莫德纳疫苗，而且呢，现在呢又是突然性的这个放开，然后呢，居民呢就是突然的又拥挤在一起，甚至彼此之间都完全没有任何防范，那是非常非常危险的。